你看咱们这个小碗多好用哈、这个小碗是保护毛孩子颈椎的，吃饭呀、喝水呀都可以，非常好用。你看多好看，它底下自带吸盘的小碗。有的那个，你看那碗往地下一放哈，那个毛孩子一吃饭一推都走了。咱们这个小碗是吸到地上了，颜值多高多好看。推不动的啊，这样推不动。你看底下是有吸盘的，固定住的，这是。它还可以升高哈。这个高度是可以调节的，可以调的，看到没？可以调的。你家狗狗不用低头就能吃到饭、喝到水，能保护它的颈椎。颜值多漂亮！这个小碗非常好看。然后吃完饭都洗碗的话，不用拿下边，可以单独拿一个碗洗的哈。是把这个取下来就可以洗了。你看多漂亮的小碗哈，非常好看。它里边有一个的，有两个的，好多我们家好多粉丝都是两个的买，然后一个吃饭，一个喝水，放到一起，太漂亮了。我卖那么多年，我觉得这个小碗非常好看，质量又好，款式又好看。好，看这小碗，两个颜色啊，它这个碗的话是 PP 可食用级别的，拿出来洗就行了。然后这个高度从这个旁边调高调低，根据每个毛孩子身高不一样。然后下面的磁吸盘，哎呦，是可以拔下来的，可以重复使用的，桌上啊、垫子上啊、沙发上啊，哪都可以用啊。往上一吸，然后两个碗随便拿不下来了。你要把它拿下来的话，先把那个吸盘抽开，要先把底下这个开关打开，抽开一晃，晃，才能拿掉。很结实啊，看到没？粘的好的很。看，非常漂亮。狗狗拱不动的，质量很好。这个碗价位还便宜，非常好看。